是这样的，我想问你啊，我想改善这个电热水器的噪音问题，你们这个放的噪音是多少啊？我们一般说噪音的话呢，我们要是考虑它的来源。噪音它的来源是分为两种，一种是我们水泵本身的噪音，另外一种的话呢，就是水泵它装在热水器之后，它与壳体产生的共振。我们热水器水泵它本身的噪音最低是可以做到36分贝以下的，相对于其他同等性能参数的话，我们会比同行的要低5到10分贝。这个水泵装进热水器里面，它的噪音会变大，这怎么处理呢？因为水泵和热水器之间呢，它会产生一个共振。为了解决共振的话呢，我们研发也出了6种的一个降噪的一个方案。第一的话呢，我们在水泵与壳体之间，我们可以使用特有的减震的设计，它可以有效减少我们的一个震动的一个传递。另外的话呢，我们也可以在关键的部位去使用一些隔音材料吸收噪音。第三的话呢，也是比较核心的一点，我们改变一个固有的一个频率，就比如说我们改变我们水泵零部件的一个振动的频率，它可以错开与热水器的一个共振的一个频率段。另外的话呢，我们也可以改变我们的热水器外壳的一些厚度，使用一些软材质的一些塑料等等。经过我们的一个方案的优化呢，我们整机的噪音可以降低5到10分贝。我们有国标级的一个噪音的实验室，可以通过精密声学测量和一个共振的一个频谱分析，也可以验证我们的一个降噪的一个方案的有效性。所以呢，目前我们的噪音控制是达到了行业的一个领先水平的。